大家好，今天我来为您读《中庸》的第十三章。君子素其位而行，不怨乎其外。素富贵，行乎富贵；素贫贱，行乎贫贱；素夷狄，行乎夷狄；素患难，行乎患难。君子不入而不自得焉，在上位不临下，在下位不圆上。正己而不求于人，则不怨。上不怨天，下不尤人。故君子居易以自命，小人行险以侥幸。子曰：射有似乎君子，失诸正骨，反求诸其身。好，今天的读诵到此结束，咱们明天再见。